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座物产富饶的苍梧王城。千百年来，人们与土地共生共荣，这里的人民以茶叶为美，创造出享誉世界的六宝茶，传递着土地的馈赠。而今这片土地孕育出的宝石，成就了世界人工宝石之都的辉煌。这里是慷慨的土地，这里有智慧的人民，这里是千年古